女日艺人翁倩玉应邀返台，十月四日特别前来拜会文化部长龙应台，两人热情拥抱。龙部长拿出当年轰动国际的畅销作品，勾起翁倩玉许多难忘的回忆。你第一部电影其实就是演小孤女，对，孤儿，对。然后那个海啸，日本的海啸把两个把一个家庭都给毁了，对。对，所以你演那个妹妹，小妹妹，小妹妹，是不是？像那后来真假千金的时候，又是演孤儿，对，演了不少孤儿片，对。所以我今天特别把这个找来，而且我当觉得当时的这本那个赛珍珠的这本书，海啸，日本海啸的书，哇，那个封面也很美，哎，对，送给你，就特别带来给你看，这是版画呀，这个对，你很久没看到了吧？很久没看到了，谢谢你，谢谢。哎，这个真有意思，十一岁的时候，啊，是很美的版画，哎。从村落小孩蜕变为国际巨星，如何在特殊的家族背景下成长？翁倩玉畅谈了他的文化学习历程。台湾是我的生母，日本是我的养母，这是我在我的心里的这个我的故乡，两个故乡的这个想法。所以呢，我非常感谢我的父母。无论是在哪个地方，我是在日本生长，但是呢，我家庭里面都是台湾教育，然后家里住了日本房子，过地下就铺个地毯，然后放个桌子，我们是坐椅子的，然后吃台湾菜，上面那个什么菜灯啊哈，这些都是台湾味道的东西，那父母就台湾话。爸爸就教我们台湾的历史，中国的历史，所以我们就好像是双文化长大的。在这里双文化长大的时候呢，我的爸爸里面就会好像是老师跟我提过，虽然是这个木这个我画的是日本的房子或是日本的风景，但是呢好像是带给我们中国的味道在里面啊。不是，那是一个日本的传统的风景，那我自己没有感觉到，但是大家看的好像是有，连包括日本的日展的老师嘛，也是说这个你的作品不是只是传统的日本的，好像有一个外国，不晓得什么，但是是一个外国的味道在里面，所以我感谢我这两个养母跟生母给我这个两个。文化集歌手、演员、艺术家的身份于一身，在演艺事业与版画作品上，翁倩玉都拥有卓越的成就。翁倩玉认为，艺术是没有边界的永恒感动。画的时候，我好总是要走到一个很漂亮的景的时候，我会感动。我不开的时候，大概这个地方不会一个好的作品，因为。感动这两句话是永远的啊！你无论是住在哪里啊，住在美国，住在日本，住在我们台湾，感动是永远的。你看到东西感动的时候，没有国际，没有那个 boundaries。所以我做一个艺术的人呢，我觉得很幸运，音乐也没有 boundary。这个艺术画画的这个感动这方面也是没有 boundary 的。演戏呢，演戏也是我们的这个全世界有改不过的一个东西，就是一样的，就是什么爱孤独，这些人的感上面的东西都是永恒的。这是我是在哪一个国家，所以我可以说是运的人，可以在这个世界里来表现我的心。无限倩玉的版画世界版画展，十月三日至二十四日于国父纪念馆中山画廊展出六十八幅翁倩玉的水印木刻作品，欢迎各界前往参观。文化部媒体公关组台北报道。